哇！近期都在为祖国的强大而自豪，这位奥迪 A7 车主也不例外。为了赶去机场飞往北京观礼，将停在地库3个月的最美轿跑开过来维修减震。车主常年住在公司，不怎么开车，没想到想开车时减震却趴窝了。车主非常期待这一次的仪式，想到 4S 的维修周期较长，就在网上寻找快速的方法。对比多家，后来到了我们这里，只需要1个下午的时间，最主要还能保证原厂的质感，刚好够车主赶上飞机起飞。就看维修师傅将减震按原厂方式组装起来，测试后就可以交车了。生于华夏，何其有幸，为祖国的繁荣昌盛点赞。修减震找小焕，靠谱。